亲爱的兄弟，你们好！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大面积整平、大面积整地的一个方法，一个经验。首先呢，这个大面积的话，没有人给我们测标高，让我们的话就是把这个大体上的话把它弄平。我们一开始的话需要做的是，你先找几个点，是吧？你先把这个最高点的话把它找到，最低点的话把它找到，然后你在干活的时候，你肯定要一开始的话先从最高的地方。把这个土的话往那个洼的地方去扒，或者说去甩，是吧？你找几个点，就是说把这个高的往洼的地方去蹭一蹭，蹭完过后，然后你的话，你可以从一头，或者说可以从一边，然后一排一排的，把它拉平，是吧？我们整地的话，就是说讲究的是大差不差啊，大体上它是一个平的就行了。然后学会的老铁给我来个双击啊，评论666，关注我，给大家分享。